活上一点点，每天进步一点点。太阳能冰箱如何为发展中国家提供食物？他们还可以打击世界第3大排放国。粮食损失和浪费是世界各地的主要问题。当食物被扔到一边或任其变质时，它会降低经济生产力，并使人们挨饿。它还通过产生甲烷，一种强效温室气体，危害地球气候。粮食损失和浪费占全球温室气体排放量的4%。如果食物浪费是一个国家，它将成为世界第3大排放国，排在印度之前，仅次于中国和美国。全世界每年损失或浪费13亿吨食物。到2050年，地球人口预计将从今天的80亿增加到大约100亿。要养活这么多人，各国需要将农业产量提高70%以上，并减少粮食损失和浪费。将食品冷链扩展到世界上最不发达国家，可以产生巨大的影响。但如果没有以避免导致气候变化的方式进行，它也会引起担忧。为什么冷链如此重要？要了解冷链为何如此重要，请想一想，食物是如何从农场运送到餐桌的。首先，它被收获并运往批发商，然后它可能会直接进入零售店或进入食品加工公司进行烹饪、冷冻或灌装。在每个阶段，它可能会持续数小时到数天。如果不在安全温度下保存，食物可能会变质或被细菌污染，从而导致食源性疾病。2021年，全球有超过7亿人在挨饿，4.25亿在亚洲，2.78亿在非洲，5700万在加勒比和拉丁美洲。这些地区的许多国家都没有足够的冷藏能力来防止食物在食用前变质。海鲜、肉类、牛奶和蔬菜高度依赖冷食物链，主要是发展中国家的国家在进入市场之前损失了23%的易腐烂产品。同样受益于冷藏的谷类作物损失同样惊人。例如，由于储存不当，埃塞俄比亚在5周后损失了大约1/3的储存玉米。2019年，印度食品加工工业部估计该国损失或浪费了5600万吨食品，价值约100亿美元。主要原因是缺乏冷藏，采后管理不当会导致作物污染和虫害。在乌干达，大多数玉米都是由缺乏适当干燥和储存设施的小农户种植的，产生称为黄曲霉毒素的危险物质的真菌污染，一直是人类和动物健康的重大问题。冷库有哪些社会效益？近150个国家通过了关于消耗臭氧层物质的蒙特利尔议定书的基加利修正案，这项于2016年谈判达成的措施，通过要求各国逐步减少氢氟碳化合物的使用，正在推动冷却能源行业的变革。目前全球冷链市场价值1600亿美元，预计到2026年将达到5850亿美元。太阳能冷库如今是一个利基市场，但有望实现增长。除了最大限度的减少粮食损失和浪费，增加收入，遏制土地退化和减少温室气体排放外，可持续冷藏还为女性带来了巨大好处。她们生产了60%至80%的农作物，并负责大多数发展中国家的收获后活动。气候融资研究表明，在许多国家，女性比男性更难获得资产和金融资源，因此她们可能承受着不成比例的贫困负担。然而，由于女性在农业和食品供应管理方面发挥着关键作用，如果国际社会提供资金和技术支持，她们有能力参与偏远和农村地区的食品冷链业务，从而改善他们的经济状况和生计。试点项目，我们如何知道太阳能冷库的工作原理？我认为撒哈拉以南非洲地区是引入食品冷链的理想候选地区，原因有几个。首先，其大部分食物损失和浪费发生在收获和收获后阶段，在这些阶段安装可持续的冷链系统，可以在早期大大减少损失。其次，该地区大部分地区缺乏食品冷链，在这里投资提供了绕过传统系统并直接跨越可持续设计的机会。在我看来，从农场层面开始的自下而上的方法是最可行的策略。值得注意的是，乌干达的奶农被组织成合作社，投资于冷链储存，这使得他们在 COVID-19 大流行期间比鱼类和蔬菜等其他部门更能抵御商业中断。这些部门在生产者无法将产品推向市场时遭受了严重损失。尼日利亚每年的粮食损失和浪费率在非洲最高，人均415磅190公斤。在尼日利亚北部，一个为期6个月的试点项目为7个小型水果和蔬菜市场安装了太阳能冷藏库，从而保证了商品的质量。
并使市场能够收取更高的价格。这些系统在每个市场每年产生的估计净利润约为$8000，即使以7%的年利率计算，这样的系统也可以在10年内收回其$40,000的资本成本。尼日利亚部分地区的电力供应率低至55%，而且大部分电力来自天然气和石油。可再生能源冷库提供了一种更清洁的替代方案。其他实验在肯尼亚西北部和印度尼西亚的瓦卡托比群岛也产生了类似的结果，那里78%的人口以鱼为主食。太阳能冷藏设施帮助这些社区节省资金并减少浪费。为了促进高效和气候友好的冷却，包括空调和制冷，联合国环境规划署组织了一个全球冷却联盟，包括城市、国家、企业和国际组织。我认为这种伙伴关系是在可持续发展和气候变化方面取得进展的一种方式。在我看来，在世界上最不发达国家投资可再生能源冷链将有助于刺激绿色增长，保护自然，并养活世界上的饥饿人口。作者贝聿铭，塔夫斯大学国际环境与资源政策博士后学者。本文根据知识共享许可从The Conversation 重新发布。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